大家好，今天帶大家找肺經上的小雙穴。喉嚨腫痛、時常打嗝的朋友可以一起找一下。小為有小、微小，雙為古代五音之一，屬金。金屬肺，肺經止於小雙，肺氣在這裏終止，所以被稱為小雙穴。下面帶大家學習如何取穴。穴位在大拇指末節桡側，指甲根角側上方0.1寸，就是小雙穴的位置。